谁厨仿佛连续剧的直播主之乱，导火线就是这句话。啊，一堆人叫上正好，来开两千块看卖。麻烦你先把调两千啊。啊，我保证马上在你念的，在你念的，在你念的。连千亿直播开枪，要对方干脆一点来开枪。火力连美这句话真的把对方惹毛了，展开一连串的街头暴力。来看卖。啊，我保证马上在你念。半袖秋蝶哦，还怕人家的表呢？我的，啊，这样的话就变成恐吓了哦。好，我们。搁底下规工对无啊？惹是生非，讲一寡有诶无诶，我是无爱听这啦，你了解无啊？我规工只啊只机关在咧盘乱，你了解无啊？对无啊？啊，一堆人叫上正好，啊来。我规工啊，机关啊，刑事局才咧盘乱啦。来叫小强来，我公司开两千看卖，来开两千啊看卖。麻烦啦，高雄左营华夏路316号啦，进去。麻烦你即马调两千啊，啊，我保证马上在你念的，啊。